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新地图啊，这个地图呢叫象棋一块地，你看这好像是一个象棋对吧，然后这个地方送了重工，送了飞机场，先把这个重工占了，然后你看这里有两个巨炮，就是炮，你看到没有，玩过象棋的人呢都知道啊，这个好像跟那个象棋是一模一样的对吧，楚河汉界，然后这个对手呢直接把我这边的油田占了，他直接在我这里出了个地堡对吧，你占我的油田我就占你的油田，那个肉人走过去占他的对吧，然后把家里的占了，再出个肉人把这个油田拿过来，哎呦他真的在甩了个地堡啊，你看这个地图，这个地图呢我感觉还是做的有一点意思啊，然后我们直接过来对吧，我们先兵三进一，先兵三进一出这个大兵对吧，先人指路，然后他看到我出兵他也出兵了，我这个盟军呢好像只能造一个飞机场了，这个基地车是不能造的，不能造东西的，只能造地堡对吧，然后我们出了坦克以后呢直接把坦克派过来，兵三进一，你看他在干什么，他没有出车对吧，这个象棋呢不是有一句谚语对吧，三步不出车棋有半盘输呀，我们先把车开过来对吧，先把车开过来，直接先砍他的兵，把他的兵砍掉，先打掉兵营啊，打掉兵营呢，然后这个维修厂是什么，这维修厂是不是象，先破象对吧，破了象以后这里是四，你看这电线杆是四，然后我们打掉这个电线杆就可以直接将军直接打他的帅，把他的帅给打了他就死了对吧，直接打，哎呦怎么打掉这个帅呢，打掉基地车他没有死的，你看这个象棋我觉得应该打掉基地车就直接输了就 好玩了对吧，然后你看他还在跟我换家，哦那个基地车是自带电厂的，他是不能造电厂的，打掉基地车了他就没有电了，你看到没有，全球卫星也没了，就直接没了啊，然后我们再玩一盘啊，第二盘呢我们在这个上面对吧，玩了一盘就知道了，先占油田，先把他家里的油田占了，然后这边再出两个肉人占这两个油田啊，再把这后面重工造了，重工占了啊，因为这个是不能造东西的，你看到没有，苏军什么都造不了，只能造地堡，我们先占了重工呢就可以出这个坦克了，先出车对吧，你看他也是占油田，这一盘呢他也把这个重工占了啊，重工站呢要出车的对吧，然后我们造很多动员兵过来，这一次呢我们兵七进一，刚才是兵三进一，现在兵七进一，你看到没有，还是先人指路，先走过来打掉地堡，然后他造的狗啊，先把他的狗整死，然后我的坦克直接杀过来，你看他又出这个车出慢了对吧，跟那个象棋一样，你这个车出慢了呀你就守不住了呀，然后我们又可以走中间打进去了，先出个六人啊，把这个油田拿过来，你看他在造什么，他在造头，你看到没有，他想去偷我，先打掉他的中兵，打掉中兵，他有一个防空车，你看到没有，带了一个头，想去偷我的重工啊，我们直接用坦克拦截，而且我家里有炮对吧，那里有两个大炮啊，他那一个防空车拐不过去，然后我们直接坦克冲过来，先点杀，点掉你的犀牛坦克，然后呢把这个地堡打掉啊，然后再把这个头整掉对吧，整掉以后你看你坦克不够多就守不住了啊，这个地图呢中间有一点矿可以出牛啊，因为他送了一个矿场，但是我感觉出牛没必要，只要你前期打得够快根本不需要牛对吧，有油田，然后走过来再直接把他的炮给他吃了，吃了炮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过来将军，然后他没有钱呢，你看坦克出不来，直接破四，打掉电线杆，结果这个对手呢一看自己守不住，他把老王给卖了，你看到没有，他把基地车给卖了，直接受不了投降啊，然后来看这个人开的房间，一 v 一全网寻遍高手，哦哟，这个人有一点傲慢之罪对吧，他说一 v 一全网都寻不到一个厉害的高手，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对手有多厉害，到底是多么高的高手啊，他开的地图呢是中间有彩色矿的冰天雪地，他选那个法国跟我们玩对吧，我们就选个苏军啊，先造三条狗跑地图，一般呢起这种傲慢之罪防民的人呢，我感觉呢只能说稍微有一丢丢实力啊，就起个这个傲慢之罪的防民对吧，他说全网都找不到一个高手，然后他是法国我们就选苏军对吧，然后开局先造狗跑开地图啊，哎呦这个对手选个法国也没有拉中，应该是打原地发展啊，他拉中的话我们可以有很多种姿势的
破他的法国啊，他打原地法国呢，原地法国呢，无非就是想来偷我们一下，对吧？我们先造个地堡放在重工这个地方，感觉要偷我。你看，一上来就造了两个偷，想偷我们。然后重工一出来就把基地拖中，我们直接两条狗一起上，咬死两个六人。哎，两条狗一起上，他那个地堡呢就打不过来了，对吧？这个对手呢，他是直接双偷，然后把基地拖中。占领中间的地盘啊，这个打法呢好像有点熟悉啊，好像我上次是不是打过这个人。然后你看这个对手把基地拖中，我们造个蜘蛛啊，这个蜘蛛不要钻它，你钻它的话它有维修车会修，对吧？然后我们也把基地拖中，它是两个牛拖中，我们三个牛拖中，它无非就是靠这个偷，偷到我的重工呢它就能站住中间了，我们就防偷，对吧？我们直接造很多狗，很多地堡，很多动员兵，把这个重工呢给他守住。哎，你看他的偷来了，看他偷什么，他偷我的电厂没用，偷我的重工偷不到，我有两个矿场，偷矿场也没用。你看一个偷电厂，一个偷重工，都没有偷到啊。所以说呢，打一v一呢，有些粉丝也会经常说啊，你就知道偷，你们看我怎么防偷的，对吧？他根本偷不到，然后你拉中我也拉中啊，这个时候他没有巨炮啊，因为他拉中以后要先造个矿场，再出一个空子布才能造大炮，而且造了空子布还得补个电厂。哎，这下你就守不住了，你大炮根本出不来了，你先造偷的话你大炮出不来。所以说他这个战术呢，只有偷到我才有机会哦。这个人我是不是以前打过他的我都忘了，对吧？我记得他这个玩双偷的我好像碰到过，然后直接点杀，对吧？他就这一个套路有什么用？然后我们直接，你看他守不住了，守不住要跟我换家啊，换家没有用，我们坦克回防就行了，然后直接把他基地打掉。哎，你这个小龟熊没有用啊，打掉基地以后呢他就守不住了啊。所以说法国呢，你最好是打原地发展，对吧？你出个重工呢，你又要抢中，你怎么抢得到？然后你看基地没了，对吧？我们有基地，然后他就受不了了，直接投降了。我们进来再跟他玩一盘，就这一个套路啊啊，还说全网寻遍高手。然后我们第二盘看看啊，第二盘，而且这个对手呢，他还要盘盘选位置。他在我准备的时候呢，突然选了个位置，还玩了一下盘位，知道吧？他盘盘要选的那个右上角，因为法国呢在上面呢优势要大一点啊，法国在下面基本上玩不了。他在那个，他盘盘要选那个二号位，因为法国在那个右上角呢，他打原地发国要厉，原地发展要厉害一点啊。然后我们开局呢，还是先造四条狗，跑开地图。还是他用什么战术我们就用什么战术针对他啊，他拉中呢我们就可以用很多种战术破他的拉中，他偷的话呢我们就跟刚才一样造地堡啊，造狗啊，造兵啊，卡住那个建筑卡位啊，他就不好偷了。然后我们跑开地图以后呢，还是先出一个重工，出一个牛啊，不着急，他反正没有拉中，我们可以出一个牛。你看这个对手呢，就是一个套路，一招先，一招吃遍天下先，对吧？你这个两个六人，我两条狗一起上，你看同样的剧情，就这同样的剧情呢，一上来就被我咬死了两个六人，这下他这个投了又投不到我的呀。你这个被我咬死两个六人，耽误了这个速度，而且呢。还发了很多钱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基地车拖到中间去了啊。这个蜘蛛呢也不要钻它，它两个维修车，我们把蜘蛛派回来，然后把这个动员兵呢站好位置，你看到没有？重点呢就是防这个重工跟电厂啊，他偷我矿场偷我兵营给他偷，反正我基地打开中间还是要造矿场的，兵营偷掉了无所谓，就是这个重工跟电厂相当关键。然后我们把基地呢直接拖到他旁边来，对吧？你看偷电厂我有狗啊，我有四条狗，你放六人我就狗咬死你，蜘蛛咬死你，对吧？这个狗呢防这个盟军的偷比较好防啊，因为盟军的那个防空车呢它不能压兵不能压狗，苏军的可以压，对吧？我招几条狗他就压不死又不好偷了。然后我们这个地堡呢跟动员兵又打过来，他巨炮根本出不来，一上来我就卖基地，不跟你讲道理，对吧？你造巨炮要先出空子布，你空子布都没有，然后直接打掉矿场打掉基地，这个对手呢就守不住了，对吧？
他虽然牛车全部缩回去了，有三个牛，我也是三个牛，但是他那个矿场啊放在那个上面呢，采矿效率比较低啊。而且呢我们有中间有个兵营对吧，我可以造很多东援兵上来。这个飞熊坦克的最害怕的就是犀牛坦克配合东援兵的，他造狗没用，这个东援兵一旦成型呢，他那个狗根本进不了城对吧。哎，我们不着急，步步为营压过去，现在大家都没有基地，但是我这个坦克压过来你怎么办，你造狗的话没用，这个东援兵一旦成型相当恐怖啊。哎，步步推过去，慢慢推过去，他就会受不了，他不冲过来我就打他重攻，然后他受不了了冲过来用狗咬我的兵，我这个兵一坨你怎么咬得到，然后直接左右摇摆，你看小飞熊就死光了对吧。就这啊，全网寻遍高手，而且呢永远都是一个套路啊，直接受不了了。